之前评测的大益锂电角磨机是这个样子的，但今天的电锤呢是这个颜色。要不是看的这个蓝色的做工还蛮好，我真的以为这是一台山寨大益啊。这台机器呢型号是 A7 开头，意味着它是高端 A7 电池平台的机器。但高不高端啊？光厂家定义不行，我们来看一下细节啊。这把电锤的功能设计呢，其实和市面上的同类型机器并没有什么区别啊。所以呢，我们把更多的目光聚焦在性能上。这是一把22毫米级别的轻型电锤。那目前市场上呢，这个级别最有代表性的机型就是大有5401了。所以呢，咱们双击 PK 走起。首先呢，来对比两台机器的功率。大有的输入功率呢在560瓦左右，而大益呢是640瓦左右。对于电锤而言，功率对性能而言啊，并不具有绝对的说服力，但是呢，也能略亏一二。起码呢，功率高对于大孔径作业会更加的有优势。然后呢是开孔效率的对比测试呢，我们使用8、10、12、14、16、18共6种规格的钻头，在强度 C30的混凝土上作业，单个规格每台机器各进行几次6公分深的作业，最后呢统计时间对比效率。我们来看一下具体的结果。刚刚的对比呢，大家已经看到一些眉目了，不过呢，我们还是喜欢用更直观的曲线图来分析啊。两台机器的开孔效率极其的接近啊，大益电锤呢在14以及以上的孔径要领先稍微明显一点，也验证了它功率更高的一个优势。不过呢，即便如此，其实两台的最佳开孔范围也都不超过14毫米，而使用感受上呢，两台也差不多。毕竟呢，这个级别的电锤它本身震感就不算非常的强烈。效率对比完了，我们来看一下续航对比，都是用4安时电池进行10毫米孔径的开孔对比。最终呢，大有完成了77个，大益完成了90个，领先约17%。那之前我们测试过大益 A7 的角磨机，续航就比较惊艳。这次呢，电锤也一点都不意外啊，主要是大益的这个电池电量管理逻辑更加的激进一点，它能释放更多的电量用于作业。同时呢，大益这把电锤呢，它毕竟是今年的新品，而大有锂电锤呢是很多年前的旧产品啊，新款打老款啊，输出效率领先我觉得应该还是蛮正常的。大益宝石蓝这把电锤呢是桶式结构，通常呢是用在中型电锤上的，强度更高，散热效率更好，同时呢润滑部位的密封性要更好，不易进灰，不易渗油，对整体的寿命提升帮助应该是非常明显的。但是呢，成本更高，生产装配难度要更大一点，所以呢，这算是一个越级的设计，起码呢相比较大有这种对半机壳式的设计要好很多了。毕竟呢，现在工具市场内卷非常严重，想要竞争的那肯定得拿出诚意。不过呢，大益这把电锤的定价似乎还要比大有便宜一些啊。这个内卷起来也好，受益的肯定是消费者。大益宝石蓝这个系列呢，也是全新的一个定位，更高端，肯定需要更好的表现来支撑啊。所以呢，这个像高效率啊、高续航啊、高功率啊这种3高肯定是必不可少的。那相比较7年前上市的5401，优势肯定是不言自明的。据这个大益内部了解呢，这个全新的 A7 平台未来还会有更多高性能的工具，比如这个大扭矩的角磨机啊、更高级别的电锤以及超高扭矩的冲击扳手等等。同时呢，匹配这个高性能的还会有更大容量的8安时电池。我们也期待未来上市之后能研究测试一番。今天的内容我们就到这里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